情势，大使怎么看这个演变？因为待会我们要看的是，到底谁可能会接班？真的有可能是金正恩的哥哥吗？还是金正恩的另外一个哥哥被刺杀身亡的弟弟的儿子，就是金正男的儿子金韩松？金韩松一度在北京被受到保护，可是刚刚按照这个林老师告诉我们，美国的情报局也在积极保护金韩松，他的继承可能会演变什么局势？还是在整个北韩的政权动荡当中，北京会扮演非常关键性的影响力，护送金韩松回去北韩拿下领导权？来，大使怎么看这个情势演变？观察这种议题，特别是这个独裁的国家呢，我们会从两个层面来看。第一个层面呢，你真的不知道在第一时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那如果他会有后续的所谓的权力斗争，甚至于接下去对外面有什么动作的话呢，那一定是会在内部呢两个情况安排好了以后，那么呢他就检视，像我们刚刚林教授所讲的，检视他的领导能力，他的实力。所以呢，你们大家都要听我的，对内是这样，对外有昭告的作用。那么另一个情况呢，就是说他呢自己呢，觉得呢不行，我国内呢先要弄好以后呢才来动作，所以呢他会放一些风气风声出来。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会看到，即使呢，这个领导人现在呢身体这个状况呢，你往前推一个月的话呢，你会看到他还是会这个刷他的这个存在感。他释放这些所谓的飞弹的之类的话呢，只要就是告诉各位说，大家在对抗疫苗的时候，这个新冠病毒的时候呢，我呢仍然是继续存在的，我仍然是继续拥有我的掌控的能力。所以呢，我们要看这个讯息的话，我们要小心，因为也有可能我们说不无可能呢，他们呢就是透过什么管道呢放出消息来。那现在呢假假真真的话呢，我们看国际议题，因为这个跟区域性的安全有直接的关联。那南韩会怎么样？当然刚刚林教授讲的还有我们的朋友专家讲的呢，就说从日本去了解北韩是一个方式。可是我倒会认为呢，中国大陆对北韩在乎的情形呢，当然不会输于日本。所以呢，如果我们从中国大陆那边可能的讯息去间接的去旁敲侧击呢，来了解说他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情的话，这个呢是可行之道。我要给赵天麟，从病情看疫情，当然包括了战情了，你根本就奇怪了，全球在关心疫情，北韩呢啊个咧不战情了，他动作非常大。首先你看所曝光的画面呢，为什么真的是抓到了？北韩不放弃核武，在联合国发布了制裁命令当中，其实各个国家必须去检查你的领海内的北韩的船只有没有在运输货物。结果呢，中国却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他让多艘载运煤炭的北韩的船只进入到海域，而且非法进入船对船的货物的转移。北韩等于说借此机会，他希望可以得到资金，但是这些过程全部被拍下来了，就等着看中国怎么进行回答。而且从路透社的画面当中可以看得出来，从去年的九月中旬，有十艘北韩的船只停泊在连云港附近的中国水域，他们进行非法的货物运输，其中包括就是煤炭，包括去年的10月10号，还有八艘北韩的船停靠在宁波的舟山港附近的中国海域，当中有几艘还是载有非法的煤炭。为了方便作业，可以看出来他们偷偷在转移货物时竟然还动用到海上的起重机。不过这些行为是从2017年来都被禁止，也就是说你背着联合国的禁令做这些违法行为。当然了，为什么被禁止？这个禁止过程当中是避免平壤可以获得资金去发展核武，为什么联合国要进行这个禁令？但是去年很显然北韩还是持续去加强所谓的核弹头这种弹道飞弹的计划，这是一个反映出什么情势？来赵天麟，刚才这个小军整理的这样的一些整个这几年，当整个联合国跟美国仍然在制裁着北韩的情况之下，刚刚小军整理的这一些部分是很有意义的。因为呢，中国一直要把北韩视为它最重要在东北亚的一个势力的延伸，只要有北韩存在，中国就不会成为日本、韩国、美国甚至是俄罗斯来去处理到这个中国议题的第一线，它总是有一个北韩挡在前面。
而这个北韩呢，不只是一个威权的国家，它是一个已经被几乎快要证实有核子能力，而且有弹道飞弹能力的国家。所以北韩虽然穷困，北韩虽然穷兵黩武，但对中国来讲，北韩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战略的一个前线。所以呢，我们看到说，刚才小军姐你整理的这个部分，就证明了，即便被视为资源流氓国家，即便被认为对于北韩在制裁情况之下，它的港口、它的海域都开放给他们来进行这些相关的停泊或者通过，中国也不在乎，他不在乎这个国际形象，他需要北韩继续成为他的小老弟，成为他的最前线。我们试着想想看哦，这个在美国跟联合国的主导之下，包括台湾，我们做过很多服务案件哦，你的船只现在都是卫星在看的。所以你如果做了像刚刚讲的在中国海域进行的一些行为啊，被抓到的台湾的船只，你会被严厉的制裁的，而且事实上也抓到了很多，也被做了很多的处罚。可是只要中国一旦开了这样的门，北韩的制裁永远就没有办法做到位。所以这重要性有多大？可是北韩自己内部呢，刚才很多专家都提到，如果金正恩是病危，金正恩甚至过世，造成了他整个金氏家族的整个传承下是处于一种不确定状态。毕竟他的集体领导不像中国已经很有经验，那他的这个权威领导，像刚才林老师所说，他几个小孩是不是已经成熟到一个十岁的小孩能不能有所谓的摄政者去帮助他，还在未定之天的情况下，那个政权的动荡是存在着。所以我们会看到金正男的儿子为什么是由美国保护，因为过去是六国共同在磋商北韩议题，包括南韩、北韩、日本、中国、俄罗斯跟美国，可现在近年来几乎就是中美双方共同在处理北韩的议题，所以美国一定出手在这个事情上面。谁在金正恩如果死亡或者倒台的情况之下，中美双方一定要抢那个主导权的。中国希望是由金正恩的家族体系继续维系着这样的一个威权体系，美国当然希望是他的代理人或内部的反叛势力能够至少把它变成是一个西方的这个世界可以接受的政权。差在哪里呢？若是西方可以接受的政权，不管是民主化也好，或者过度的民主化，那你要知道，所有全世界围堵中国的飞弹是直接架在中国东北的门口，而不是隔着一个北韩我们现在无法理解的一个世界。所以在这个发展里面，我觉得台湾要小心的是说，这个情况当然是对台湾有利，可是如果不是呢？中国实在仍然在主导着，但是它的内部它的政权交替会产生一个阵痛期的话，那我会担心中国现在在全世界各地它的周边进行灰色地带的冲突战略战术，然后来消弭它内部疫情的不透明，消弭政权的不稳定。结果他的老大哥也如果不稳定，小老弟也不稳定，那我觉得东北亚的这个区域性的冲突就可能要提高我们的警觉。